的没有当机的嘛。台湾版本有啊。当机的呢，我当机的呢，美丽呀后宫中谁？大家好，我们是漫才校园，哈，记得记得。最近有万圣节，对不对？啊，对，你是月底吧？对，你们台湾人也是万圣节的时候喜欢 cosplay 吗？这样的习惯文化吗？喜欢 cosplay 吗？台湾人，不想理我们吗？喜欢吗？喜欢吗？有啊。有。后面的你觉得？啊，听不懂，不好意思。那还是嘛，台湾也蛮喜欢 cosplay 的。对，日本人很热闹哎。对对对，日本人很喜欢。对，我的话每天都穿 cosplay 哦。每一天？对，是的。每一天吗？是。真的？啊。哇，那个听起来有点变态呢。这样没礼貌哎。对，穿 cosplay 的人是变态，这样的方法是不对哦。是吗？对呀。每一天哦，你们觉得呢？现在很流行 cosplay 哦，帅气的 cosplay 也有，很可爱的 cosplay 也有。嘛，的确是。是。那你常常穿什么 cosplay？ AKB48。变态啊你啊！36岁的欧吉桑，每天穿 AKB 的服装，可是里面不穿内裤。两个变态的，你在说什么？真的是变态耶！你幸福吗？没有啦，怎么会幸福呢？然后我天天去西门町的 Game Center， 然后玩太鼓达人。啊，对，穿 AKB 服装的啊，怎么办呢？这个是我的兴趣。可以不要吗？今天呢，我想让大家看一下我的日常生活。我穿 AKB48的制服，然后玩太鼓达人的样子。今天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下，开始。今天是跟漫才完全没有关系的。完全没有关系吗？今天不是漫才的 open mic 吗？所以那个不好意思，帮我唱一下可以吗？我去唱歌就好。对。好。那你很会太鼓达人。对，开始。OK， 好。起。巧克力蓝的，从家里开始吗？不要这个模仿吧。这个部分很重要。很重要。可以啊。学得很好，学得很好，要认真学音乐。太久了吧？你现在可以自己选歌哎。我的日常的生活是这样的。这个无所谓啊。不要给我麻烦好吗？不要给我麻烦啊！不好意思，你只有一个人吵死了。我吵吗？麻烦你们了，好，开心，好。好可终于决定了，这个浪费时间吧。这 AKB 的 AKB 这首吗？哦，很认真的。不好意思。好，你准备好了吗？好了。OK， 那3、2、1 ，I want you， I want you，I love you， 頭の中ガンガンガンミュージックヘビーローテーション。你要打，太慢了。现在打也没有意义啊。男生运动都结束了。男生运动？对呀，可以换音乐吗？可以啊，我随便。不好意思，巧克力。
现在可以当手机哦，浪费时间，不要。一样的歌呢。好了，随便的，OK 吗 OK 哎，3、2、1 ，I want you, I need you, I love you。頭の中ガンガン鳴ってるミュージックヘビーローテーションいいやいいもういいや太慢了吧一模一样的这么时间啊我就可以了这就拍摄よ。ごめんなさい。可以，太好了。当机人没有吧？当机人泰国当然没有当机人吧？台湾版本有啊。好，准备好了吗？3、2、1，当机人，当机人，为何你放过机人？当机人，当机人。